所以你说我是不是一片天花一片铁板？我不认为耶，因为当工程师怎么样，股票发很多是不是？可是你的虚拟币也卡到死了，你的 NFT 也卡到死了，然后你的股票也卡到死了。当你手上的投资全部卡死，只剩房地产的时候呢，你是不是这时候赶快周转？所以有很多人卖房救股，特别明显。最专业的房地产知识都在好房网 YouTube 频道，马上订阅，开启小铃铛，影片上架通知你。那在打炒房之后，新竹的房价有没有跌呢？答案是直接跌给你看。这个案子叫竹科会，竹科会也是当年投资客很旺，也是那种啪卖光光的案子。然后当然有上一些新闻。那不管说这个建商好或是坏，对于新竹的投资客来说，他就是要买，买下去就会觉得说，反正我买上去，你就是要跟我拿钱来就对了。所以新竹的投资客其实蛮狠的，因为自己该烂掉，还要底下的人该烂掉，然后大家一起的该烂掉。没有人性的地方就是新竹，很没有人性。那你看哦，实价登录，我还是讲实价登录，我没有在造假，我没有说自己臆测，没有。实价登录，它登录很夸张的价格，四十几万，四八四九、四八四七四五 ，OK。结果最近来了两户，一户扣车位288,800，惊呆了，一户328,800，也是扣车位的。15楼32万，8楼28万，然后你看、啊、其他的什么8楼、48、49、5楼、48，甚至1楼，居然有47万。你懂哦，就是你过去不管说这个价格是真还是假，不管你怎么做，做到一瓶40几万，在竹北耶，不是什么豪宅耶。如果它是一个知名豪宅也就算，它并不是什么知名的建商、知名的豪宅，它并不是一个我所认可的房子，我不会住这样的房子。我现在很明白告诉你，我不会住这样的房子。现在你懂这个案子的规格等级的吧？然后这也是投资客炒上一天天，结果呢？去年4月跟去年8月，就是突然有人弃手，28万、32万，投资客都一定说，个案，他抵税，关系人交易，总之就是有人要价格用偷偷的跌，所以你说新竹是不是一片天花一片铁板？我不认为耶，因为当工程师怎么样，股票发很多是不是？可是你的虚拟币也卡到死了。你的 NFT 也卡到死了，然后你的股票也卡到死了。当你手上的投资全部卡死，只剩房地产的时候呢，你是不是这时候赶快周转？所以有很多人卖房救股，在新竹特别明显。好，知道哈。所以新竹想买房子的人呢，用力砍下去吧。最新影片都在好房网 YouTube 频道，记得一定要订阅哦，打开小铃铛哦，第一时间收到最新通知。